来到股海大丈夫现场，为您邀请到的是永诚国际投顾陈建诚分析师。建诚老师好。您好，中国观众朋友大家好。陈盖威风，谁与争锋？老师今天叮咚叮咚，可是我是拿富贵稳中求。老师，虽然您一直强调富贵稳中求，但是不好意思，那个涨停板一直追着我们跑，哎，是一直追过来耶。而且因为老师您都是强调我们要从产业做选股，对，所以老师您帮大家掌握到的产业，不论是五月份老师就帮大家掌握住 CCL， 六月份还有 CoWAS， 对，哦，今天我看到了除了 AI 以外啊，这个 CCL 是一堆红灯，然后 CoWAS 也是星云也亮红灯了，好，连我们的隐藏版蔚华科也亮红灯了，所以涨停板都来追我们了耶。今年的前三月有没有？来到中是一月嘛，是。现在七月了，七月都快过了。对。你有印象的人啊，反正影片都在中视的这个 YT 上面都看得到。前三月是不是带你做高价股？有。爱普是立志爱普，对不对？爱普啊，然后普瑞啊，元泰，一档一档飙嘛，对不对？对。好，那。每个季的节奏都不一样，是有没有？然后四五六，荼蘼花开，老师讲对不对？荼蘼花开，对不对？花到荼蘼，春事了，春事了嘛。哎，结果后来怎么样？高价 IC 剩下谁？剩下 M31 四星 KY 创意，因为这三档跟什么？跟 AI 有关，跟这个超级电脑，有关。好，那其他就开，其他大概这两三个月就没什么动了。对，那艾普顶多中间有个一万两万的，但是就维持在那，对，一万两万的价差，就三百。你就这样做一做，你这样会做，那也不错。我说你这样会价差做，那也不错啊。是，那总比怎么样？追了不知道能不能爆，然后遇到大盘前一阵子杀到一万六再去砍，对不对？来得好嘛。好，来。那接着开始哈，五月中之后，这个辉达的黄总来了，对不对？有啊，黄仁勋来之后，哇，带起一波 AI 的热潮。是，所以你一到三月，你就算没有赚到高价股的人，你现在你这第二季四五六还是可以赚到钱啊？是，有没有？有。可是很多人就告诉你说啊，一万七、一万八，你不要买啊。可是问题。你现在扪心自问，今天的文茂联茂涨停，对，联茂涨停是联茂，我告诉你说，你没有台光电、台药，你没有台药没有关系，对，你去买一百多块的台药，你去买三百多块的台药，台光电你会担心，那没有关系啊，有一档才七八十块的联茂，还不到百元哦，对不对？6213的联茂。好，而且重点，他是谁家的？还是彩哥家的呢？今天涨停嘞，是今天涨停串波段新高，非常强哦。你不敢追高，那你可以涨。你不敢追高，你没有错哎。为什么？因为你过去，因为你曾经去追高，你受伤了。那受伤了。那我们就要改变一下你的，你不敢追高，那有山头斜照让你买啊。老师都是给您山头斜照的股票哦，每一档，因为老师都是特别强调我们要找寻山头斜照却相应的股票。所以联茂那时候我们不是73，七字头，对，七十，有没有？73都有。哎，你有没有发现？七月中的时候啊，这一波哈，这几个月人家在涨，它都在跌，它都在跌，可是总算怎么样？总算被法人发现了。对，有没有？时间到了，眼看着台药，你知道吗？去年联茂的股价比台药高，哎，哦，我只知道去年十月份，有没有看到？联茂170耶，对，那时候台药才多少？顶多100、101耶，哈哈，结果怎么在他后段班的？结果后来居上了，都已经追上了，对，那你本来在前段班的，反而落后了。好，本来股价最高是台光电嘛，然后第二，因为去年到280，对不对？然后下来了。第二名是，然后第二名是联茂，对。好，然后再来就是台药，再来就是有一档股票叫腾辉，都是 CCL 铜箔基板。好，我们做分析师，每个类别的有什么股都要清清楚楚的。对，好来，结果你看到台药，对，6274的台药后来居上，在近期哦，
就开始向上冲冲冲，有没有？反而超越了，一路不回头哈。对，为什么？因为这种就是投信认养了啦。嗯，那认养这礼拜又是季底的哈，最后一天到下礼拜一，所以最重要拼成绩的时候。对，所以现在又是4000亿多的量。对，这个感觉上，这个一般投资人信心都回来的时候，他就要趁这个时候怎么样？把它冲上去，用力的拉。好，因为不趁这时候拉，下一次。不晓得又要等民国几年了，对不对？难得来的这个好光景 AI 的浪潮，对，好，那这个时候大家底气又来了，有没有？所以管他3721追了再说，对，所以这个时候投信要做很好做嘛，懂，对不对？但是当初在这边1213你不敢买，我告诉你说没有关系，你不要去追了，联茂，所以我才告诉你联茂啊，6213的联茂。老师告诉你，那如果台光电都上去了，台药都上去了，没关系啊，还有一档联茂啊，那联茂的股价也很亲民啊，不到百元呐、啊，好，你都可以留意的，6213的联茂，今天亮灯。就我现在，哎、欸，今天气势很强哎、欸。对呀、啊，亮灯涨停。好、哦，你今天的联茂就好像怎么样？你们知道板卡、技嘉、维新，对，好，我说做板卡对不 对, 对？你要富贵稳中求，就你就跟我做技嘉跟维新。对，那你要选中求，我像最近的汉讯啊、青云啊，对，立台，这个有没有是二线的嘛？对，对不对？好，那你看今天的这个维新，2376还七七，一个七六，一个七七，很厉害哦，全部都被你背起来了、哦。这个我连我读建中我都自叹不如啊！没有，我只会背这个。讲自叹不如哈，四级分啊。哦。讲自叹佛如哈。哦，那才是五级分。这就是建中的厉害。哎，你看到哈，今天的维新，有没有？这就叫比价空间嘛。然后发现投信这几天才来。是。好，因为技嘉都已经涨到300多了。对。那这个维新怎么可能还在200？所以怎么样？补涨。补涨，对不对？所以联茂也是这样。对，好，好。那各位，你记不记得我昨天花很多时间跟各位讲什么？所以我说做股票心理素质很重要。我昨天花很多时间，我跟你讲什么？祸兮福之所。我是不是跟你讲这一个？对。我说你手上的每涨，你看到今天什么哦 ，AI 今天在涨的时候，你不要太难过了。想说为什么我手上没有 AI？ 对不对？我说你有，不代表未来你可以全身而退嘛。所以我用几年前那些曾经你追过的国巨，你曾经你追过的和生堂，你曾经你追过1000以上的宏达电，你曾经你追过的，对不对？台王啊，台积688的台积电，688台积电。好，所以你没有赚到，其实你不用太难过。为什么？因为你觉得你赚到这个，你很容易。继续在这边做来做去，然后一旦海水退潮，你就被咬到了。所以我还回来告诉你说，对不对？没涨不代表你手上不会涨哦。昨天很多人听了我跟你分析之后，马上把他手上的股票告诉我。我说你加烂，你跟我讲你有什么股票？老师帮你看一看。只要已经可以几乎沾上我成概股的边的，我就将今天这档联茂涨停，对不对？是，你可以沾上成概股的边的，那基本上你就是抱着。我不会说啊，你就赶快全部卖掉来参加我会员。我早就告诉你了，君子爱财，取之有道。我不是为了要赚你会费，然后就什么事都做得出来的，不管你死活的，我不是那种人哈。我就已经跟你讲了。前天早上我妈打电话给我。因为我每个月会给我妈零用钱嘛，孝亲费，孝亲费啊，对，我们小孩子跟大人讲叫零用钱，给大人的叫孝亲费，对，好，我就说你要吃什么，要玩什么，你就尽量去，你就尽量吃，对，哦，不要一颗200块的哈密瓜、水蜜桃，对不对？你都不舍得吃，因为苦过来嘛，对不对？我说你儿子赚的每一分钱哦，都是干干净净的，第一个我不会。这个什么去做一些乱七八糟，带我会员追股票，然后被主力坑杀。第二个，我不会买战争股，对不对？我不买烟股，所以我说那个烟草的，我说所以你放心，我们每一分钱你给他用力花，是，对不对？好，所以我花了心安啊。同样啊，我就告诉你嘛，因为你们手上有什么股票我不知道，可是我就提醒你说，你现在不要看在演 AI 族群这个一个人的武林的时候，你就把你手上没涨你就卖掉。你卖掉，如果你卖掉，你同样去换
在底部的那可能还好哦，可是你卖掉你去追高的时候，那今天的伟创不是下来了嘛，开上去又收黑啊，开高走低，对，好，所以你要搞清楚哈，同样现在在高档，同样赚一根涨停，我已经跟你讲好几次了，我之前我就给你举例过了，对，同样赚一根涨停，你是高档的赚一根涨停，你比较安心，还是底部的一根涨停会让你比较安心？这就是富贵稳中求跟险中求的差别啊，对不对？现在大家疯旅游嘛，你可以去欧洲、美国，欧洲、美国，你去玩个一个月，最近我都有一些清代的出去玩啊，老师，我出去一个月哈，股票交给你，我说，放心，你既然去，没关系，对，啊，回来之后钱就赚到了。反正我们的股票没有说盘中一定要差几块钱卖的，因为你就赚一个波段嘛，对，没卖掉没关系啊，明天再卖啊，对不对？你晚上看到有时差，你看到再卖也没关系啊，是。这就是我跟其他分析师的差别嘛，对不对？所以你看到今天的，刚讲到技嘉，今天技嘉就没涨嘞，因为技嘉之前也是因为跟上 AI 的热潮，2377，2377是微星，2376，隔壁哦，对啊，有没有看到？是不是？所以你要去，你一定要拥有技嘉嘛，你看它天天涨，可是你看外资已经。呼卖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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代表这边他们已经开始在做短线了。为什么？因为怕被咬到。只有谁？投信一路买啊，可是你发现又有投信开始怎么样？想卖了，绕跑了，因为觉得这个时候的股价早就怎么样？早就超涨了嘛，右上角，对不对？所以是不是有投信开始怎么样？调节技嘉，然后怎么样？低阶怎么样？新的底部的底部的，或没有跟上的微星，所以今天微星涨停啊，那如果你这时候还在追技嘉的，你看到今天微星涨停，你会不会傻眼？如果你是这一两天，你把你的微星给卖掉，然后去追技嘉的人，那不是傻眼了吗？这样懂我意思吗？懂。好，老师都直接举例给你听哈，让你更明白。好，所以就是福祸相依。那当然讲到了刚刚补涨的联茂，所以我才讲哈，其实。我一直跟各位讲一个观念，其实万法归宗，你的人生哈，你的人生你悟得够透彻的人，你做股票你会赚，为什么？因为你会跟我怎么样？富贵稳中求，富贵稳中求啊，老行仔仔啊，对，不管今天大盘是有大行情，几千亿的行情，四五千亿的行情，还是就像去年年底1000多亿的行情，2000不到，对不对？你跟我一样都怎么样？我所讲的嘛。十倍胜嘛，二十里路走好了，没错，对不对？十倍胜不是单靠运气，是靠怎么样？我们每天持续不断的去找怎么样？山头斜照，然后呢，一个波段上来，获利出场，再找下一档山头斜照，就是这样。对，君子终日前乾呐、好来，这段时间，6月3号、6月4号选股论坛 ，COAS。先进制程产业选股论坛到现在才涨不完，今天星宇还是亮红灯啊，然后万润差5毛涨停 ，AI 就不讲了。好，先进制程今天星宇还涨停哎，对啊，3583的星宇今天哦很强势，直接锁涨停。那万润是差5毛钱涨停，连卫华科今天也涨停了，你看到没？很强势，持续创新高，是有没有？没错。我们当初成本多少？111耶！各位亲爱的，老师在6月3号、4号那时候跟大家分享了。来，我6月3号、4号到现在已经快2个月了哈。对，我都没有在办分享会，对不对？对。那电视机前的观众，麻烦你仔细去想一想，6月3号、4号你在干嘛？那个礼拜六、礼拜天你在干什么？我在线上办分享会，我告诉你那段时间。疫情又爆发了，对，果然最近很多人就确诊了，是，还而且连天选之人都确诊了。我跟你讲说，你只要手机拿起来，对，在家你就可以看我的 COAS 产业选股论坛，对，你还不用跑去外面参加其他分析师的到处跑，那可以请你好好现在仔细想一想嘛，这2个月来 ，COAS。是不是谈6月3号到4号那两天，我还免费耶，我没跟你收会收场地费耶，播2场哦，好，连续2天，你礼拜六有事，你看就这2个月来，星云从我推荐到现在一倍哦，对，11到现在，明天再开高，一倍耶，
对不对？万润也快一倍啦、啊，因为我们73买的嘛，对，对不对？没错。明天如果再开高，也一倍耶。嗯，好强哦。那你这两个月，嗯，你看那么多分析师的节目，你到处去参加分享会，嗯，从六月初到现在，你哪他们推荐你哪一档股票，你赚一倍的？你想一想。嗯哼，你想一想嘛，嗯，高下立分嘛，嗯哼，对不对？先生林后面呢，老师说，哎，已经涨上去了，你还有隐藏版的可以赚哦。我说我是夜市，我蹲在路边夜市，我蹲在河江街的路边洗碗，洗进建中的，你不相信，对不对？建中之后我再到清大，我说我建中的同学现在都是跟着我在做股票。然后我们的同学都在哪里？嗯，我们的同学有一半都在科学园区的科技大厂。对，而且做高阶。你就去想一想，现在台面上哪一个分析师有我这样的学历，有我这样的人脉资源？人脉，同学的人脉，大学同学的人脉，是高中大学。然后在台湾最有竞争力的产业里面，科学园区里头，找不到几个吧？搞不好除了我一个都找不到了。那你要跟什么样的分析师？如果你要做科技股，你不跟我，那你要跟谁？嗯，来，从产业，从整个未来的星云，嗯哼，啊，台光电、台药、联茂，这不用讲了嘛。对，这我们每次都讲，这还从五月讲到现在，对，对不对？五六七，好来，那 CoWoS 呢？嗯，星云、万润、卫华科，还有怎么样？这个旭东，老师说这卫华是隐藏版 CoWoS， 然后隐藏版当初星云跟万润涨上去了，对，很快。我说你空手的哈，你不用追了，对不对？对，你跟我做下一个隐藏版的。对，老师很贴心，帮你找出来了。对，后来给你的卫华科，嗯，卫华科我们都做几趟了，而且股价很亲民，你都可以赚得到哎，三十。那卫华科之后呢？是不是旭东？对，有没有？嗯，我说第二场。这是第二 part two， 对不对？第二档隐藏版的，对。但是因为旭东是新贵，感觉上没有那么讨喜，哎。可是它涨幅很猛。那是因为怎么样？大人还没来啊。可是这一档呢，我当初给你推荐的时候，它是当周新贵涨幅排行榜冠军哎。我们当时会买多少？从31、32开始买上去，对，有没有？没错。哎，100张，非常快速，100张哦。100张，后来到42、43，有100张，320的成本就怎么样？就可以赚100万了嘛，就可以赚100万。除了这之外，记不记得那时候，记忆体在涨的时候，我们提早布局怎么样？隐藏版的记忆体冠军嘛，所以林航从2829涨到39嘛，有。那不是有个太太一样买了500张，赚500万了，对不对？对，其实，在新贵老师也都是非常能够琢磨其中的标的。所以呢，道理很简单。最近你们记不记得？最近不是要只要扯上 AI 的啊哈？有没有？对，只要扯上 AI， 对，108000里的表情也算。都在涨，所以连什么宏基啊、什么智能啊，对，连 AI 软体在新贵都可以从100出头涨到300块。长江智能吗？有没有？对不对？等等，他们扯上 AI， 宏基智能啊，宏基智能也是。所以你不要看，其实在新贵只要一旦被大人发现的，一样照涨嘛。不然为什么我们那台湾金锐，我们报一报，这个谢金河来讲一下，它就涨了。可是大人只要大人出来讲的时候，我们就谢谢，就差不多了。这是我们获利，所以就是节奏了，好不好？所以你如果错过刚讲那么标的 CoWoS， 对，还有刚刚讲的铜箔基板没有关系，好不好？我说我都三头斜照，是来接下来呢还有什么是没人发现？来，我们会员，我们昨天是不是转进这一档？今天第二天对不对？你看盘中有这种量哦。我们今天会员已经没有再买了嘛，对不对？我们昨天已经买好了，对不对？对，我们昨天买好了，你看盘中是不是有大量？这边，对不对？这边都看到了，是不是有大人来抬轿了？你现在要来还来得及。这一档我已经跟你讲了，现在不是只要跟 AI 扯上边，有没有 AI 伺服器、AI 软体之后，我告诉你会轮到 AI 设备。对，现在没有在讲 AI 设备哦。是。我都是提早告诉你哦，现在没讲 AI 设备哦，等到下一波再来 AI 拉 AI 设备的时候，现在不到50，那你看现在哪一个 AI 股不是100了？对啊，你看连广达、伟创都涨到多高了？你要来做，你要来做这一档，赶快，然后时间、广告、时间、电话直接打来，投诚好。
OK， 还有 LINE 加起来一样可以哦，哈。重点这一档股价很亲民，就像卫华科一样。不用讲那么多，好，直接进广告，打电话来。来，如果你要复制这个太太，嗯哼，哦，一档股票500张500万的获利，这只有二十几块的股票哦，很亲民，二十几块股票哦，好来，那同样的这一档也是这样子，亲民的股票不到50哈，来100张不用500万，嗯，哦，大概就以现在价格大概400万，嗯，好，哦，400万。100张400万，你报三个月，嗯，哦，你愿意跟我报三个月以上，嗯哼，你看星云就这两个月是不是一倍了？是啊，对不对？那这一档呢？嗯，三个月他如果复制像星云那样的报酬率，那你自己算多少？嗯哼，你的500万、400万、100张可以赚多少？你如果有手上有资金的人。你要好好跟我就一档两档，然后复制这一波 AI 的热潮，嗯哼，那你广告，等一下广告节目结束之后，你赶快跟我联络，直接投诚，因为我们这样子，你现在已经台面上，你要再找到很便宜的 AI 概念股，已经越来越少了，是，所以这个机会你就不要再错过，而且山头斜照，好，所以这三档，低价股的就是这两档，只剩这两档了，这一档。跟这一档，好，低轨卫星的，那低轨卫星一样，100张400万，哦，好，你就来跟我布局这两档，然后呢，两个月、三个月后，营收慢慢上来的时候，你就会看到你那样，看到你手上的，就会像这样，一个一个，有没有？一个一个上来，幸福的获利了。你与其现在去追赚个1万2万，你要担心。被套的风险，你不如好好跟我怎么样？山头斜照，山头斜照却相迎。好，我现在跟你讲这档公司做什么？他做的是智能的自动化设备，智能的自动化设备就是人工智慧的自动化设备，他把它运用在半导体厂里面。嗯哼，那你现在在涨 CoWoS， 那 CoWoS 用在哪 ？CoWoS 用在先进制程。对。那先进制程里面会有人吗？都没人啊，你懂了没有？自动化，它自动化 ，CoWoS 只是先进制程里面的其中一个设备，可是，在整个台积电先进制程的厂区里面，它要很多自动化的智能设备，好，那 CoWoS 只是里面的其中一个机台，一种机台，整个先进的要用机台太多了，现在。CoWoS 飙起来的，它慢慢资金就会开始再去找整个先进制程半导体厂里面还要用到什么样公司的设备，这样你懂了没？懂了哦，还没人发现，提早布局，你不要等法人发现了再来，那你就是帮别人抬价，懂好不好？好，他把握这个机会哦，他是做 AI 设备的概念股，被老师发现出来，现在股价不到50块，非常亲民，你都还来得及，电话直接拨通或者加 LINE 绿色框框直接扫起来，感谢建诚老师。7月初我就告诉你，7月还有全雷达，现在8月照样还会有全雷达。本公司与分析师所推荐分析之个别有价证券无不当之财务利益关系，本节目资料仅供参考，投资人应独立判断审慎评估并自负投资风险。